详情请见食神。感谢小卯，这是卯，谢谢小，这是卯腾宇吗？吓到了吧？嗨，小许安安，安安啊！因为我们要做官方示范，所以会提早。我刚刚被吸引了，加紧。刚刚被吸引了，那期可能就哦。这个伤害，八龙阳气，什么八龙？衣服吗？网络上买的，你要买吗？我再想一下。什么八龙？他们啊，忘记看。他们问我八龙阳气值了，买都买。不是女友啦，别误会啊，别误会。这边只要记得一直不要断强化珠就可以了，就可以洗技能了。强化珠很重要，那这个第一题，自虐对吕布啊，断掉了，但是完全没有影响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地狱级九四很简单啊，九四吧，卖竹鼠。卖竹鼠，你要买吗？啊，这是个梗吗？没有，你要买吗？你要买竹鼠吗？老鼠吗？对啊，你要买竹鼠吗？很烦、欸。那你有养竹鼠吗？我妹有养过。真的？我妹之前有养过啊。竹鼠是什么鼠？我没听过哎、欸。天竹鼠吗？就是竹鼠。很、欸、谢谢 Roger Hong， 谢谢 Roger Hong， 这个是怎么念的、啊、？Roger Hong， 谢谢，体力断金，谢谢，竹鼠，我来查一下什么是竹鼠。我小时候养过很多老鼠、欸，我不知道被他们笑死了，你看。我们可以先打，是因为刚刚官方直播的关系吼。我要查竹鼠是什么？小妹。不要乱查，你会吓死啊！真的假的？吓死啊！啊，你这样讲，我就不敢查嘞。你不是说你妹养过吗？我妹养过啊。很恐怖吗？那我觉得我带那个木玩具好像不知道带来干嘛的各位。没用啊。对啊，简单都没有用啊。到底没有用啊。安安。宙斯地狱十点开。你们等一下提醒我世界王剩下一分钟的时候我要进场。这边关掉木屋，然后把那个附加效果，就是那中毒的状态把它用掉，再开木屋。好，请记得这个步骤。这么可怕，还好我刚刚没有查。后来有确定养猫吗？你有想要养猫？有考虑。非常支持你养猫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养猫。好，谢谢 Tanya 赞助，感谢。谢谢 Tanya， 哎 ，Tanya。好，有没有看到各位？很久没见到。那起很简单。实况了以后要常开啊！要请台主经常邀请我。谢谢 YD。啊！一颗没削到，但是没有关系。嗨，九桃。卖竹鼠一只三颗。波浪符把握当下，直消灭波浪符。波浪符一颗。按住很多，不按住很多就把它用掉就好了。谢谢阿红。
谢谢阿红，感谢阿红。请问你是想要领养的吗？哎、欸，你们有没有觉得很简单啊？领养，我就知道领养啊，要领养。我任何问题都逃过我，我养猫养十几年了。世界王，等一下，27秒。啊，断掉了。世界王先进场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好，就是这么简单，就是这么简单。非常 eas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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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asy， 那个木玩具那个地方随便放就好了、啊。就是要狂刷吗？一张就可以了，而且这个很好刷。木玩具可以放换人马，可以啊，这样你王一直接打，有没有？再开个人马一定够力，一定够力。